好，我们来进入第4节哈。那把刚刚讲那些抽象观念呢，再把它具体化一下哈，因为那个非常重要的观念这样嘿。那所以呢，我们把观念具体化里面最重要一个叫做 C not gate， 那其实你们已经看过了，可是再把刚刚的一些名词哈再把它这个具体化。那前面讲过说，我们后面会看到一个应该叫做Dolch algorithm 哈。好，我们后面会讲那个演算法，要来判断这些有关的，所以有 constant 0、constant 1balance， 好，那就是我们 identity 跟那个negative 哈，这一个 negation 的那个式子那这个式子的话，很明显就它是什么？它是0对0、1对0哈，它是 constant 0。那 OK， 所以我们的做法就是说，在前面讲过说，用传统的布林函数的写法，它长得这个样子。好，2个 bit 映射到1个 bit， 有没有看到？好，2个 bit， 2个 bit 映射到，好了，这样写法也可以的，哈，就是说2个 bit 映射到2个 bit， 那变成说是2个空灯 bit 映射到2个空灯 bit， 那这种情况之下呢，我们就开始来看看我们的 constant 0，constant 0这样哈。好，那这样子没有问题哈，没有问题好，那没有问题的话，这边符号可能很多符号，我到时候再想办法哈。那所以呢，你会觉得说它已经 OK 了，它还不错，可是它本身并不是1对1且映成，它是多对1，有没有？那怎么办？我们就把它改一改，哈。所以我们就来改一改，所以那就这个 x 进去呢，就直接变成是 x， 好，就直接 x， 有没有看出来？我这个符号这边可能有点小问题哈，没关系，这个后面再说了哈，那原则上就是以这个来看是没问题那所以原则上我就说把它改一下，你看出来，因为它的函数就这样的函数，我就直接写给你们看constant 传统的写法，这个 x 的话等于0它的 constant 方就在这边写出来给你们看的，有没有？好，那我要把它改造一下，那改造数学公式就这样过来，那这个样就换一个什么？换一个我们这个东西，那这个就换我们的 constant 0这个函数进来，这个进来有没有看出来？所以就把它带进来，有没有？带进来这个等于是说那这个也可以把它看成是它的那个 tensor product。那第一个分量保留那跟第二个分量再做一个 tensor product。那第二个分量是等于是我们加进来的变数 y 跟你映射过去的这一个f of x 的值呢，再作为什么 exclusive or。那可是很多同学还是搞不清楚。那没有课本有1-2本课本，他愿意这么干所以他就等于说我来教你怎么画真值表因为很多同学搞不清楚。那它的映射4种可能嘛，00、01、10、11有没有？那 constant 0映射过去00怎么样？因为我们现在不看 y 是加进来的变数，我来看谁跟谁关系，它跟它的关系有没有？0映射成这是 constant 0，所以全部都是0，好，没有问题好，然后呢，你要来做谁跟谁运算，这一排的话怎么样？这一排的话这个符号不好画，我换一个颜色，等于这一排是它跟它得到它的结果出来，有没有？所以你就必须要一个去做计算，教你画正值表。那0跟0做 exclusive or 是0，这是101，这个没有问题做 exclusive or 用个颜色，然后最后的结果就可以看出来，我要的东西就把它重新兜一遍，我的 x 的部分重兜一遍，就00、11，那这一部分呢再把它兜一次出来，就兜出这个结果出来，有没有？看我排版有没有排错？没有排错，这样所以我们的映射结果就得到这个结果出来。那所以它的映射就变成4维映射到4维所以你按照刚刚那个真值表的话，就变成映射出这个结果出来。这个结果出来所以 constant 0竟然是 identity mapping， 变成是一个单位矩阵，有没有？变成一个单位矩阵所以按照刚刚的映射你这个把它看一看好，那这个时间有限，我就来加速一点那 constant 1跟刚刚一样所以这个地方这个我会再修正一次我再认真修正。但是你这个表没问题所以你可以反复看这个数学符号。所以它原则上就是说2个元素都映射到哪里？映射到0，映射到1去，映射到1去这样所以没问题那好了，真值表也是一样啦，就是说把怎么样呢？
我把它映射一次，哈，所以它的0变成是1，哦，那1还是1，因为它全部都是1嘛，啊，然后呢，谁跟谁做计算？谁跟谁做计算？我要的是这个跟这个计算，所以呢，它跟它两个有没有都出这个结果出来？所以那你看0 1得1 1 1得0 0 1得1 1 1得0，嘿，好，所以这个可以看出来哈，没问题嘿。那最后呢，再把所有可能的 x 写出来，0 0 1 1，照这个表写出来没有？再把这个抄一遍，就等到10 10这样嘿。好。那这样的话，你就可以看出函数映射。函数映射什么映射？哈，我再画一个表给各位看。嘿，函数映射就是说，等于是说我们的什么样呢？我们的0 0映射到什么呢？映射到0 1，好，然后呢0 1映射到哪里？映射到0 0，好，那再来怎么样呢？10映射到哪里？映射到11。好，最后怎么样呢？11映射到什么？映射到10。好，所以那这种情况之下，那你矩阵表示式就知道啦。好，这个矩阵表示这个变什么？这个就变成是我看一下哈，没有错，没有错，这个就得到0100嘿。那这个你们也都没问题哈，它等于1000。因为我还是画一遍给你们看。那这个是0001，好，那这个呢？这个变什么？这个哎，咻，好，这个10，好，这个10没有错哈。我的11呢，映射到哪里？到10这样嘿。那10的话，等于是好啦，好，你看，就等于是0010这样嘿。好，所以最后等于是说，这个是我的第一个 column， 第二个 column， 这是我第三个 column， 这是我第四个 column。好，就都出这个结果出来。所以你发现怎样？你发现这两个是 reversed， 是 reversed， 很漂亮，有没有？啊，这 constant one， 哦 constant one， 嘿，哦好，再往下看，再来看我们的 identity， identity 是0映射0，1映射到1，哦，再把公式给带一遍，来看一下我们的公式，哈，一样，哦，按照刚刚的做法，啊，这个4个可能，有没有看到4个可能哈？然后呢，我们看它跟它的计算，啊，就是说我要的是看，那这个时候 constant x 算出来是怎样？是得到这个结果没有？没有问题嘿，所以我最后要看这两个的计算结果。好，我看这两个计算结果这样嘿，所以00得什么？得0， 10得01得1， 11得0嘿，然后把它抄一遍有没有？所以这个就是我的输出结果。所以也是00映射到怎么样？00。好，那01映射到哪里？01。好，10呢映射到11。哦，好呢，11映射到什么？10。所以你发现这两个是斗败嘿。那原则上它的矩阵表示式我就不再啰嗦了。好，它矩阵表示式，我看看我有没有 K 错？我说错，这两个没有斗败，是这两个斗败而已嘿。他们 reverse 过来哈，所以这两个没有问题嘿。所以你可以看到最后结果这边没有动啊，那这两个倒过来，我们看出来，这是 identity mapping。identity mapping， 那最后的一个什么呢？最后一个是我们的 negation 哈 ，negation， 那就是等于是0变1， 1变0哈，那这符号都一模一样啊，你们自己再看一遍哈。我们来看看它的一个变化啊，变化的话就是说，一样的结果，我们看到我要看这个结果得到啊，等于是 y 跟这个 f 这个 negation 的结果都得到1001嘿。我记得我在写的时候常常还会搞混，为什么？因为东西一多，你可以看到等于11在这里。好，那把它带进来，所以我们得到00映射到怎么样？01，那01映射到00嘿，然后呢10映射到哪里？11，好，然后呢11映射到怎么样？我说错，10映射到10嘿，那11映射到11，都好像没变呢。所以你发现这个结果怎样？它只有前两个 reverse， 这两个 reverse 有没有看到？那后面不动。好，那按照这样你们就可以看得懂，因为很多的那个网红他们就直接抄出这个结果出来哦，就是说完全你们看不懂，所以那中间就很好玩，这个4个 gate 里面有一个 gate 我们叫希纳 gate， 什么意思？竟然发现很有名的这个希纳 gate 就是我们
identity 的那一个布林函数，把它用 reverse 的方法把它转换过来的。你们再回去看一下，就是很好玩。那大部分的课本不会按照我现在这种讲法，直接就从这边来的。哦，他说 CNAR gate 是什么东西？我有一个控制的 gate， 哦，它叫什么？它叫做 control qubit， 它的 control qubit 有没有 control qubit 这样？嘿，那 control qubit 他们的讲法就讲说 ，x 是0的话，就完全因为 x 是0的时候就没有用，所以等于是我的，所以它竟然就我刚刚讲过说 CNAR 的 gate 竟然是什么？我们后面对应的 identity， 嘿 ，identity 这样哈，所以你可以发现就是说，当 x 是0的时候呢，它反正这个 control bit 就直接出去了，嘿，然后呢，这个式子过来的时候，你就发现怎样？过来的时候就它做 exclusive OR， 这地方就比较对了，因为它的 f 进来就直接是 x， 没有动了，没有再加一个东西在上面做 mapping， 所以那边符号是不是要再小改一下？这个后面再说了，嘿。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就是说，发现 control bit 是0的时候 ，y 是什么值，答案就是什么值，不会变。那 control bit x 是1的时候呢 ，y 就是 reverse。刚刚有个 reverse 出来没看出来？啊，也就是说 x 是1的时候，y 是0就会输出就变成是0。好，那不 y 是0的时候输出变成1，那 y 是1的话输出变0，它会 reverse 出来。好，所以这个 CNAR gate flip the target qubit。If and only if 的什么 control qubit 是1，好，也就是说，那后来很多的课本，因为我们下个那个6个小时单元就会讲这一块，有没有？它竟然是一个 if name else 的一个判断结构，因为一般我们在做的时候是这样 ，x 输进去 ，x 是1的时候就是 true， 就会激发怎么样？激发后面的 then part， 有没有？那如果 x 是0的话呢，就会激发后面的什么 else part， 所以我就写的比较清楚，如果 x 这一个等于1的时候。那这个东西就会 flip， 就是 control bit 有 on，flip 就是说这个是0就变成1，1就变成0。那如果说它不等于1就是0嘛，那这个就怎么样那个 y 就不会变。这个是非常有名的 CNAR gate 哈。那我用比较严谨的这个线性代数的方法来分析这个向量这个量子计算。我想这样在我教课，我觉得学生起来会比较扎实哈，比较容易懂这一边我要讲的这些观念这样哈。那整个来讲说这一章的话，这一章主要就是要来看整个量子计算里面跟那些 gate 进去嘿。那所有的 gate 里面最重要就是那个 reversible process。那它到底有什么应用价值哈？这个当然还有很多的研究哈，比如说我们现在真的也要把一些传统的这个布林 filter 把它改成这个 quantum circuit， 那看看效果会比较好。那计算上会不会设计上是会比较精准那这个以后有机会做研究的时候呢，再来看它探讨这一块这样哈。好，那这边呢就先到这边我们整个单元呢就到这边结束整个量子计算单元我们就到这边先结束哈。那以后有更多的东西会推出的时候，我会再陆陆续续在网络上 po 给各位来学习这样哈。好。